呀，咋睡得一片狼藉的呢？哎，莲子，莲子，起床吧，走饭，饿了，一会儿好赶路。你瞧你们睡的，七上八下的，横七竖八的。你瞧你睡得高高的，这跟领导似的。赶紧起床，吃完饭该出发了呀。啊，今儿个这个没有叶儿个那个丰盛呀。咋着呢？我就怕你说不丰盛，我把一个菜分2个盘儿。哎呀，你搁5个盘儿，它也是一个菜。赶紧吃吧，吃完了咱们今儿个到海边吧，再不在海边，这2个鬼都要闹意见了。今儿个还未必能不能到嘞。你看，昨天晚上这小鬼就说：“小爷，海边是不是就离咱们不远？”今儿也够呛，昨天都要溜达着去了啊。这酸菜鱼就得喝汤，烫，大哥，汤也得吃呀，那汤就不吃饭了。我的意思你少泡点，我多泡点，可了不得，咱在家吃饭得靠抢。不抢你都吃不着饭。咋着？你穿睡衣搁这慌那啥嘞？我这哪是睡衣？我这裙子为啥叫睡衣？它就非得就成睡衣了。大睡裙子搁这儿。哦，你不给我买睡裙，我拿个衣服穿上点，你就成为睡裙了。我跟你说个事儿啊，咱们家充电那个我没有忘拿了。我为了不挨骂，我现在要上去擦太阳能板。擦完太阳能板，它能多少？进不了多少，你擦了也进不了多少。但是这么长时间，咱们这么长时间擦过一次，还是我上去擦的，你就从来不擦。我上去擦，你不怕车压坏了？我上去得了，还我上去得了。你瞧你穿这样能上去了？我咋上不去？我穿成这样也能上去？上不？我去！你看着别掉下来。你别往上爬，再往上爬走光了。怎么就走光了？你瞧你在这车上就跟这一大车上有个小人搁上拖地。二老肖啊！咱们太阳能板被砸了。砸了？真的，还这一整块全都坏了，玻璃都碎了。我上去看看。真的。别瞎说了。你快上来看看，真碎，我不骗你。100块钱扔了。别胡说八道。你上来看看，我说咋这些日子充电充这么少呢？你说的我又不心宽了。你上来看看了。真是的了，怎么可能？哪儿坏了？你看看都砸成啥样了，还问我哪儿坏了？你看这2块太阳能板一样不？哪有区别呢？你看看这不是好不？咱们不是，这都砸成这样了还不是？这个整个全碎了。你斜着看，你看碎成啥了？啊，好像这小点儿这是不是？什么小点儿的？你看这横，你看这裂痕，一裂，看不见。你眼神真可以的。你仔细看，你看，哪有？你看这屏碎的，全碎了。没事儿啊，你冒冒。它已经碎了，它不进电了。你看看人家那个屏，你看看人家横纹多么清晰，你看有一点花纹没？你看这都裂成啥了？抠了。啊，这，让你看半天都没看出咋回事儿。你看看这碎的，你看看这，你要这样摸还有点拉手嘞。啊，裂纹了，这有裂纹了都。这整个，你看这一片全裂了。你看它从这儿裂的是最严重的，你看见没有？关键是啥砸的呢？不知道是冰雹呀，这边也没下冰雹呀。雨啊！雨还能把太阳能板给砸了。你看这1万块钱，我说咋弄？这些日子进电跟以前进电不一样了，我还以为这边太阳紫外线不强嘞。完了，你这说的我又心不宽处了。还不如不擦了，你擦你这真是不擦还不知道，你非上来没事干擦，你不擦不就不知道了？那早晚都得知道，那还能不知道了？不擦咱们就以为这太阳能板就好的吗？你这上来一擦就发现了，也不是我把它砸坏的，那也不是我把它砸坏的呀。咱这太阳能板坏了，是不是？咱以后这电都不够。对呀，只能新车充电，或者哪有电用那个220充了。用220充你也没有，你好些地儿都没电呀，你只能是去这些这个营地，房车营地。那你说咱们去北海有房车营地没？你房车营地也得花钱，不花钱人家不让你去。肯定的呀，充电还能让你白充啊？你这害我心情好不高兴？你说你没事干，非上那上看。你应该说咱们这个太阳能板到底是咋坏的？咱们以后好注意后边这块，不让它坏。你呢？我上去看看，你不心宽，我把它看坏的。你不看，咱们不知道，咱心里就没弄难受，你知道吗？
快得了，你叫掩耳盗铃。你这一看了，你心里你难受。你早知道你不看他，咋就当没事似的？你快得了。还天天开着纱门的。那你爱他干啥？也不擦他，也不捂他，也不看他。哎，等他慢慢冲就得了嘛，非查他，让人查出毛病了。是我查出毛病的。这会儿想他了。哎，真是的。还不过话说回，咱真得想想，咱到底怎么弄坏的？我哪知道去？咱也没听这东西咋呀？没听见。这一路小绿树，也弄不上。我这心情，我心情还是不好。行吧，你快好好开车吧。就因为这差弄不开。哎，啊？咱不是到的国道吗？咱国道前还有收费站。就是国道呀。那国道咋有收费站？我哪知道呢？但我到的就是国道。10块。啊。一次性收费倒不贵啊。来，下来给孩子买点水果啊。什么水果？我够那什么不？是什么水果？这叫什么？番石榴啊？番石榴。哦，我们这里的特产。石榴。给你尝一下看一下。我尝一个。超香超甜，你尝一下吧。停这儿行不？又露营呀。这儿有厕所。这儿有购物中心。购物中心里头就没东西，这么小能叫啥购物中心？对面有个摩天轮，带孩子去不？不去。去啥摩天轮？咱们都是上海边嘛。多少能到海边？明儿个。我替孩子问你一句。明儿个准到。听好了啊，明儿到海边，别老问我了。